玩一个我有你没有。我从来没有给别人写过情书，我从来没有主动追求过异性。嫁给我好不好？我女朋友从来不吃醋。小嘉欣啊啊啊！如何判断一个男人是否喜欢你？其实很简单，真正的喜欢是从不下厨的人愿意为你做一餐热饭，是修谈感情的人愿意鼓足勇气向你告白。所以请别放弃恋爱的权利，有什么不懂就让 Love Note 助你一臂之力。要不要一起洗？怎么不说一声就脱了？这不是我们在一起的第一晚。优秀的女人才会被优秀的男人欣赏。我可是恋爱女王，离婚也没什么大不了的。失恋一百次也要爱你一百次，甜甜的恋爱在等你哦。如果你的爱人在身边，请抓紧他，真心才是通往爱情的唯一通路。顾嘉欣，你愿意娶我吗？